selamat malam Bapak Ibu para hadirin yang berbahagia. Selamat datang di acara Sembayang Keselamatan di Kelenteng Dompa dalam rangka perayaan hari ulang tahun PB Lau Sukong. Kenalkan saya Angel sebagai MC dan juga penyanyi pada malam hari ini. Dan di sini saya ingin mewakili seluruh panitia Kelenteng, Pak Ahi dan juga seluruh panitia untuk mengucapkan ribuan terima kasih atas kehadiran Bapak Ibu semuanya yang telah ikut meramaikan dan menyukseskan acara Sembayang Keselamatan pada tahun ininya. Dan tentunya pada kesempatan kali ini, tepatnya pada hari ini tanggal 17 September tahun 2023, ini adalah malam pertama acara hiburan yang diselenggarakan oleh pihak Kelenteng PB Lau Sukong Dompa untuk menghibur para hadirin semuanya. Semoga dapat terhibur Bapak Ibu semuanya. Oke, dan di sini juga saya ingin mengucapkan terima kasih kepada para sponsor ya yang telah bersama-sama berpartisipasi untuk bisa menyukseskan acara tahun ini, dan akan saya bacain satu persatu. Sponsornya sangat-sangat berterima kasih sekali ya. Nasi Ayam Aki 3833 sponsori 100 paket sembako. Terima kasih Pak Aki. Dan juga Sui Peng sponsori 1 ekor babi, Pak Asyang 1 ekor babi, Pak Asun 1 botol dom, dan juga Ang Meng Pek Kong sponsor barang lelang Nian Nian Yoyu, dan juga No Name yang tidak mau menyebutkan namanya telah mensponsori keropok 8 kilo. Bolehkah Bapak Ibu semuanya berikan tepuk tangan untuk para sponsor kita pada malam hari ini untuk acara dua malam hari ini. Tentunya sangat-sangat berterima kasih sekali. Semoga PB Lau Sukong Dewa kita akan selalu memberikan berkah dan kesehatan yang baik kepada para hadirin semua dan juga para sponsor, dan akan sukses selalu dalam segala bidangnya tentunya. Ya, baik, acara akan segera kita mulai dan tentunya akan saya bahas sedikit Mandarin ya, menggunakan bahasa Mandarin untuk menyapa para hadirin semuanya. Oke, halo, nama saya Jai Chong, nama saya ada Guimin, Poyo Men, Soyo de Xin Shen Men, Shen Men, Da Jiang Wan Jian Hao. Fei Chang, Hoi Ying Guang Ling, Omen Soyo, Peng Yomen, Lai Dao, Omen Xian Chang, Jus Omen Ti, Jin Nian Du, 2023 Nian, Zai Omen Gong Yuan, 2023 Nian 17 Hao, 9 Yue, Zai Omen, Jus Omen De Nong Lü, 8 Yue, Chu San, Chu Si, Ne, Ming Tian, Jus Omen De Bei Bei Lao Si Gong De Qian Qiu Bao Dan. 那么所以呢，希望呢，所有朋友们在这个两个晚间的啊，有来这个大力支持的朋友都非常非常的感恩大家，非常的感谢，谢谢大家您出钱出力哈，来到我们现场来一起把我们的今年度的节目能够把它一起来完成哈。那非常的感谢，也谢谢我们把阿希，还有我们的所有的理事会给我们这个宝贵的机会。那今年度由除了有我们几位来自本地的歌手以外呢，也是我们的特别本庙重金聘请来自雅加达的一位美女，还有一位马来西亚来的。 歌手，那么希望我们拭目以待，我们一起来观赏，好不好？那么节目还没正式开始的，当然呢，我希望我们所有的朋友们来一个热情的掌声，好不好？来个热情的掌声，我们介绍着我们今天晚上的乐队老师 Ocean Blue Band。OK， 今天晚上就是我们几位后面劳苦功高老师为我们伴奏，我们才能够带给大家欢乐，带给大家喜悦，好不好？来，那么所有的朋友们，现场的每一位贵宾，那么今天晚上呢，我们的节目就正式的开始了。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先来邀请我们今天晚上为我们打头阵的 ，OK， 好。 Lai, berikutnya juga ada sedikit pengumuman untuk para hadirin semuanya ya. Oke, karena ada perubahan acara di Mantang ya, Mantang yang akan diselenggarakan pada tanggal berapa ini? Tanggal Indonya berapa? Jam ngau? Hah? November. Oke. Oke, nanti acara Mantang akan diganti tanggalnya ya Bapak Ibu semuanya, akan diganti ke tanggal 24-25 November tahun 2023. Dan tanggal lunarnya itu bulan 10 hari 12 dan 13 ya. Lain nang kata tak kayak pengen naik tong tisai jadi hanya sih nang kayak Mantang kayak acara naik kui jiji, kui jiji kui to cap kui cap ji cap sa. No meh ha, tu si nang kai angmo jap si ha, jap ngoh ha, jap ek goi, jikang jisa ha. Lai,
来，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为我们的朋友们请出我们这一位，我们打头阵的，也就是我们来自本地非常著名的这一位，就是我们的月美小姐，为她呈现接受包容，来掌声欢迎月美小姐。谢谢我们的诗怡。最适合，以为爱情可以让人暖和，我可能不知道，爱情原来也会老，迷迷糊糊跟你在冬天融化，是你告诉我，爱你不需要承诺。因为你把季节过了，爱丢了。你可能不知道，我已陷入你的牢。冬天过了，而你不再需要我。想你，爱你，留不住你，亲爱的你，我已用尽我的力气。去爱，去接受你，就算你错再错，我都会爱与包容你。只要你能听到我的呼喊，也许能知道有多爱你。好，给你哦，宝，谢谢宝磊。是你告诉我，爱你不需要承诺。因为你怕季节过了，爱透了。你可能不知道，我已陷入你的牢。冬天过了，而你不再需要我。想你，爱你，留不住你，亲爱的你，我已用尽我的力气，刚下。去爱，去接受你，忘了啊！就算你错再错，我都会爱与包容你。只要你能听到我的呼喊，也许能知道有多爱你。马上跳舞，想你，爱你，留不住，有嘞，亲爱的你，我已用尽我的。去爱，去接受你，就算你错再错，我都会包容你。只要你能听到我的呼喊，也许能知道我有多爱你。泡会使啦吼，感谢今日无噱头啊吼啊！谢谢你们热情热情掌声，然后很开心，今天晚上今年度同样的有这个机会来到我们的本庙哈，就是我们的这个白马老师、北北老师公董爸的庙，非常谢谢来巴西，感谢哈董爸未记得我哈，
mantan juga baby kita wah ha. Xie xie, tak payah ngai puan eh, lai langsung nak beting shen bu eh ha. Many zo zo bai eh ha. Okay, asa bui ke, atau ke liu gai qiu eh. Ke liu gai qiu ah. OK 好，很开心，非常谢谢你的对月美的支持爱戴哈，谢谢，非常谢谢我们所有的朋友，你们说这个红包和你们点差，哎呦，哎，红包搞落嘞，买档哈，我该档，我求好我老档，OK， 还有谢谢奈罗蒙刚说这个彩带哈，把上，哎呦，懂，谢谢懂。谢谢，OK，OK， 送上一首《包容》，轻快版的送给你们，还有点唱许多嘞，啊，没有唱到不好意思哈。这首《Ben City》哈，还有《三生三世》啊哟，我希望最终是你，后来是你，最终也是你。哇，这个 key 要哪一下嘞？还有哇，许多点唱的歌嘞，拍谁？但我得几轮，我安排好不好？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因为时间上的关系，今天晚上歌手很多，够无奈哎啊，我自己来哎哈，哇，请您大家慢慢欣赏啊，我先来安排这首《变心机》，我也是很久没有唱嘞。亲像水，茫茫茫，手甲微微，我甲你，甲你是知己，小酒小酒，尽量我来开。饮落去，饮落去，无醉啊，我无醉。饮落去，饮落去，无醉啊，我无醉。就地无了事，想说失败算什么？变心机，变心机，机会哪够我欢喜？小酒，小酒，尽量我来饮。你们会喜欢，哎，谢谢你的红包，你的这个点唱哩，那直播了哈，我先来一小一半的，你永远不懂我，
啊，我安排一半啦吼。啊，好，过一波直播档诶，推后背个车有人笑不？这里我直播档一直播哈。OK， 因为时间上的关系，还有很多歌没有唱到，嗯，抱歉，不好意思哈。我先一半的。不懂我的难过，我知道你不再属于我。有些人总会被月相依，有些人总是疲惫别离。谁是生命生命中的过客？错过了，如今不再回来。如果你不能陪我到最后，请不要走进我的生活。我知道我爱得太糊涂，恨当初没有把你看清楚。你就是一个魔鬼中的诱惑，让我受尽痛苦折磨。我知道给不了你的生活，只好面对现实的残酷，默默为你祝福，祝福你幸福。从此我孤独一人去爱。我知道我爱得太糊涂，恨当初没有把你看清楚。你就是一个魔鬼中的诱惑，让我受尽痛苦的折磨。我知道给不了你的生活，只好面对现实的残酷，默默为你祝福。袂懂我了，小弟该，我本袂懂我家己。OK， 谢谢大哥，谢谢你的红包，哇，好久不见哦，谢谢你。来，我安排也是最后的一半的这首《我该如何忘了你》啊，芭蕾的歌，还有刚才什么歌哈、啊？哇，没有唱到的歌，不好意思哈、哦，非常抱歉。等一下我第二轮我会尽量安排。搞老冷，让阿袂等，搞老等都红包收入。OK， 不好意思哈，没事没事，等一下，哎，无跟咩笑，妈咩笑，无妈咩笑，会一帮笑，无会一帮笑，但我可搞不拉吉只笑。OK， 来安排我最后一首歌来推送给您，这首《我该如何忘了你》。来安排最后一半的歌，《我该如何忘了你》，特别谢谢我们的老师。
到了美景，如今留我一个人哭泣。真心给了你，但却情不已，留下一句冷冷的悲泣。深处心碎了谁可惜，如果忘记，如果忘记，我该如何忘掉你偷走的心，都还爱着你。无数的夜里我还想着你，睡了谁可惜，如果忘记，如果忘记，我该如何忘了你偷走的心，痛还爱着你。无数的夜里我还想着你，也是一小半哈，不好意思没有唱到的歌曲，真的再次的抱歉哈。谢谢大家红包，还有毛茸茸啊你的彩带哈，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怡，谢谢。好，谢谢我们月美小姐为大家啊，这位为我们打头阵就带来非常好听的歌曲。Dan di sini juga saya ingin mengucapkan selamat datang juga kepada Pak Camat dan Pak Lurah. Terima kasih atas kehadirannya. Terima kasih. Okay, naik. Dan lanjut akan kita mempersilakan seorang artis juga dari Tanjung Pinang yang akan membawakan sebuah lagu Mandarin, Wozhi Zai Huni. Ayo kita berikan tepuk tangan untuk Miss Maya.将会是在哪里，日子过得这么样，人生是否要珍惜，也许有时候一人过着平凡的日子，不知道会不会也有爱情甜如蜜。任时光匆匆流去，我只在乎你，期待情几何能够得到知己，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所以我求求你别让我离开你，除了你我不能感到一丝丝情。说即将要离去，我会迷失我自己，走入别人海里，不要什么诺言，只要天天在一起。
好，大家晚上好，哇！首先那个简单自我介绍哈，那么非常的开心，非常的荣幸，今年度哈，还有这个机会站在我们的龙巴的舞台上为大家演出，还有非常的感谢我们的巴西哈，谢谢你给我们有这个机会哈。 还有哇，说到很多的红包，还有说到很多的点唱哈，因为我们每位歌手只有三首歌罢了哈，所以没有唱的话就留在第二场好不好？来，送给你，我就安排下来的一首歌。来，我先安排我们小老板的点唱哈，这首巴西的歌老歌哈，送给你安排这首《La Guajib》，爱你爱在心坎里，还有说到在我心中。 曾经有一个梦，我好时间就关嘞，不熟可是，来我先安排一首《爱你爱在心坎里》哈，谢谢，谢谢所有的朋友送上来这个发财的红包，还有收到点唱哈，谢谢你来送给你，《爱你爱在心坎里》，谢谢。 谢谢。
耶，爱你爱在心坎里，哇、哦，谢谢喜欢听老歌的朋友的掌声哈，谢谢你。OK， 那么时间过得非常的快哈，哦哟，说到很多点唱，不好意思，没有唱的我们留在第二场哈，我先安排这首。送给你我们最大哥的点唱，还有谢谢我们的帮你龙安的红包哈，感谢。我先安排我们的大哥的点唱，抓起油桃哈，龙柱回头，特别送给你，谢谢。送给大家，最后一首歌比较轻快的，送给你，龙柱回头 ，Come on。这首歌送给你，感谢。那我们第二轮再见，继续把时间给我们的去排戏。OK， 谢谢我们美雅小姐。好，那么接下来我们也欢迎我们下一位歌手，也就是我们来自本地的这一位，跟我们有点这个特别不一样的哈，就是这一位，就是百变女神，我们丽文小姐来呈现的这首生日礼物，来我们掌声欢迎丽文小姐。谢谢我们的金牌席，来大家晚间好，为我丽文第一首歌曲为你带来这首生日礼物。十月六号那一天，我就变得去跳热闹的街，只为了寻找一份礼物，你喜欢的生日礼物。就在你生日的那一天，我把礼物送到你家门前，你说不必了，不是说好的一分手两半，你
生日礼物送给我们的所有现场的朋友，也献给我们的金恩二十四趴啦，乱乱趴耳掉了。来，所有现场的朋友，大家晚安，大家晚间好，很高兴也很开心，今天晚上能够有这个的宝贵的机会，能够站在这台上为您相见。我是来自本地丹中避难的丽文，非常荣幸。好，谢谢。来，我是来自本地的丹中避难的丽文，非常荣幸，特别要感谢我们巴阿黑，还有赞助我的老板，我们的阿花郭，谢谢您，谢谢你的大力的支持我丽文。那今天晚上是八月初三，是我们的白马老叔公的千秋宝诞，希望呢我们的白马老叔公会保佑我们身体安康，阖家平安，胜利兴隆，财源广进，大家都步步高升，发大财，大家兴，大家旺，大家。未够多声了，加几摆，大家兴旺，好啦，安尼会使啦。无问题，红包再来就好。甲我变了红红，无海南，谢谢。来，谢谢我们老板送上的红包，还有呢，我们的老板送上的红包没有点唱，谢谢你。还有我们的大姐点唱一首《毕竟是爱过》，等一下我们第一轮再安排献给你，好不好？来，接下来的安排的歌曲。啊，对过哈，对过老爸后背坐袂，我给拗爱去等了袂等呢。哎，开当我去泰国哦，个门好死了，才去挂掉，会使袂？啊，来，selanjutnya selamat malam bapak-bapak tamu hadirin semua. Saya Liwon dari Tanjung Pinang. Selanjutnya ingin membawakan sebuah lagu yang sudah tidak asing lagi, yaitu sebuah lagu No Comment untuk menghibur teman-teman semua. Boleh minta tepuk tangannya bapak-bapak yang ganteng di depan. Aduh hai, saya di pentas ini panas sekali pak. Tak ada yang kipasin pak. Bapak mau kipasin saya pak? Asik. Aduh, terima kasih ya pak ya, tepuk tangannya.来一首 No Comment 献给我们的在场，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
私だりたろまさぼろから歌うのごめん私だりたろまさぼろから歌うのごめん私だりたろあるあるがしはんでろ Cinta, ku bukan dukun cinta. Jangan kau tanya-tanya tentang cinta. Diputusin pacarmu, ditinggalin pacarmu. Jangan curhat denganku, no comment aku. No comment, itu si Rita alon. Masa bodoh gak mau tahu, no comment. Itu si Rita alon. Gak peduli siapa alon, no comment. Itu si Rita alon. Masa bodoh gak mau tahu, no comment. Itu si Rita alon. Ini Juicy sehingga mana Caca. Terima kasih abang-abang bapak-bapak yang di depan tepuk tangannya. Itu manis sekali deh abang-abang kita yang di depan. Sisye, thank you. Sisye, Iso. Ini Juicy. Wong mai ke ulai, wong mai ke, wong mai ke. Wong mai ke. 老师啊，wong mai ke. 来一首眉飞色舞。场的朋友，那我们等一下第二轮见面，谢谢。我们的时间交给我们的金牌司仪。好，谢谢我们丽文小姐为大家带来了
我们也可以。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再继续的就是我们今天晚上的这个节目了啊。那希望呢，我们今天晚上呢，带给大家的所有的节目，带给大家所有的歌曲，大家都会喜爱，大家都会被娱乐到。好，来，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换换口味哈。刚才已经观赏过后，我们三位来自本地的，那接下来呢，我们即将请出我们这位我们今年度本庙重金聘请的这位我们来自雅加达的这位美女，就是我们的娜娜小姐为她呈现的这首《我不知我爱你》，来，我们掌声欢迎娜娜小姐，谢谢。哇，今天晚上的嘉宾非常多，非常热闹。先试试看一下，我要先问一下，可以吗？大家晚上好不好？哇，不够大声，所以在那边回答而已。再来一次，再来一次，大家晚上好不好？那 gitu dong baru mantap。OK， 简单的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来自雅加达的李娜娜。那么今天晚上呢，很开心可以跟大家见面，在这个美好的日子。那今天晚上呢，我就是有安排了几首歌曲给大家，然后有点歌的话，如果我不会唱的话，请大家多多原谅，多多包涵，我先说先啊，不好意思啊大家。OK， 那现在安排给大家。先我安排这个曲好不好？可以吗？可以吗？可以吗？安排给大家一首《闭嘴》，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
现在呢，首先呢，我就是要感谢我们的巴阿希，然后这边的所有班尼迪啊，所有老板老板娘给我的机会来到这边唱歌给大家听，谢谢你们的支持。好的，现在呢安排一首就是点的歌曲叫做《爱你爱在心坎里》，特别献给我们的巴阿希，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
心坎里，送给大家。But Alex， 我不好意思，你刚才点这个曲我不会唱，你有其他歌吗？其他的歌可以吗？如果有的话，你可以再写一对一次给我 ，OK 吗？OK， 安排给大家也是一首叉叉的歌曲，叫做《香王》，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给大家最后一首歌，在第一轮就是点的歌曲，叫做《爱情叉叉》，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心
想要甲你，想要甲你来甲擦擦擦。不知你是，不知你是走去佗位？啊，忍落去，忍落去，唔通后悔。跳落去，跳落去，大家欢喜。一个一个爱情的手，要来祝福你。爱情的争吵，放也放袂记，只有心边的人，是不是不是？几首歌、啊、我唱一段可以吗？东山再起是不是 OK？ 唱一半可以吗？因为时间的关系不好意思啊，我唱一半可以吗？可以啊，东山再起一半而已OK， 不好意思啊大家，送给大家一首东山再起半首因为时间的关系不好意思，谢谢大家。谢谢，好的，我们的节目献给我们的金牌司仪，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来自雅加达的娜娜小姐，我的呈现的啊几首动听的歌曲。那么如果大家呢还观赏不够呢，等一下我们还有第二场的时间，那我们希望大家能够留住您宝贵的脚步哈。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再请出也是我们今年度特别聘请的来自马来西亚啊，这一位美女歌甜人美的这一位嘉敏小姐，为大家呈现的这首《昨夜
去鬼混哈，来昨夜的悔恨，来我们掌声欢迎嘉敏小姐。谢谢，非常感谢我们漂亮的 Angel 来我们安排第一首的歌曲，来为大家送上这首昨夜的悔恨，送给你们。知道不会有结局，明知道你有了爱你，偏偏又和你再相遇，难以抗拒。昨夜的悔恨变成多大家，非常感谢你们这个发财的掌声。那我在场所有我们当中槟榔的朋友，大家晚上都好。是的，我是来自马来西亚的赖嘉敏。哇啊，事隔不久呢，又再一次来到这里跟大家见面，看到很多很熟悉的理事会朋友们，我们的爸爸爸爸一步一步。OK， 那希望今天为你们安排的歌曲大家会喜欢也会满意。那今天来到这里要特别感谢我们的巴希啊，谢谢。哎，坐在哪里啊？哎呦，安尼坐人我阁看到你嘞。感谢，还要感谢我们出钱出力的老板们。那呢，听过了这首歌曲，刚才有收到 Blue， 爱听 Blue 是不？
啊，这首歌啊，应该是可以啦。老师，我们换一首好不好？舞路，舞女啊，舞女。虽然我长到不像，不过我长得比较像歌女。没有啦 ，OK， 来，接下来这首歌是一首《后见瓜》，相信我们在场朋友非常熟悉的一首歌曲。接下来的呢，就要为大家送上这首歌《舞女》，送给你们，相会喜欢，感谢，谢谢。来听恰恰的。的故意飞甲西来西去，红红的面红红闪闪闪闪，我心上。你有感冒？有啊。OK， 谢谢，非常感谢大家的掌声，一首《舞女》献给你们。哇，这首歌我很久很久没有唱，因为这首歌呢，我比较不爱唱这条歌，是爱淡薄有飘飘啊，安尼吼，这样唱了比较有把握啦。OK， 来，希望我们会喜欢这首歌曲。再一次非常感谢我们在场所有的朋友们，谢谢大家送出来这个发财的红包。那点单很多没有关系，如果我没有安排到的话，我们第二个环节再为你安排，好不好？那接下来送上的这首歌曲，哎，大哥你好，你永远不懂我，这个可能要看一下歌词，可以可以，有机会给你安排哈，谢谢你。来，老师，我们送上这首。对对对，啊，接下来这首歌好久好久，我们这位老朋友点了非常多次，今天终于有机会唱《我曾用心爱着你》。
好，爱抓你。来，送给我们的宝阿丽，来献给大家，希望会喜欢这首歌，送给你们，谢谢。相当喜欢。好，刚才有朋友点到后干瓜哦，干几杯哈、哦，
OK， 来，我们老师换，帮我换一首歌，《干几杯》啊，我负责唱，你负责喝啊。等一下，我们希望有可以有朋友负责跳舞，好不好 ？OK， 那呢，今天来到这里啊，希望我们在场所有的朋友，那希望大家都可以身体健康、平安，那天天开心，做什么事都顺顺利利，好不好？好，接下来的呢，送上这首歌曲《福建歌》。干几杯来送给你们啊！喝酒的朋友非常多哈，哎，好谢啦，来喽。既然你挂想我，何必讲作假？干着今夜作伙，烧酒搁再干一杯。朋友来干一杯，干一杯，嘿嘿，清凉来饮，喝伊嘛西嘛西。无论有啥物困难，袂咱感觉得问题，暂时卖想遐多。酒醉不知天也地，我开人生的一切。嘿，啊，干一杯。既然你挂上花，何必讲作假？喜欢，感谢大家你们这个热情的掌声哦！来到这里非常开心，因为每次来到我们印尼丹中槟榔都可以看到非常非常多的朋友。好，希望大家今天也可以有一个非常愉快的一个晚间。好，那接下来送上我这个第一个环节的最后一首歌曲。OK， 来送上这首歌曲。刚才有朋友点到一首中国风的歌，刚好这首歌也是今天蛮多人点唱的，所以我先安排这首歌曲。可可托海的牧羊人送给大家，谢谢。OK， 同样感谢我们的老师们辛苦了。可可托海的牧羊人献给大家。我酿的酒
不醉我自己。你唱的歌却让我一醉不起，我愿意陪你翻过千山，穿越戈壁，可你不辞而别，还断绝了所有的消息。心上人，我在可可托海等你，他们说你家到了伊宾里，是不是因为那里有美丽的那大地，还是那里的鲜花才能亮出你要的甜蜜。转过来又有多令深深想起，我知道那一定不是你，在美我们把时间交回给我们的美女司仪，谢谢。好，谢谢我们佳敏小姐为大家呈现的好听的歌曲。来，那么接下来的时间由我 Angel 呢来为大家安排一首比较轻松的这首开场曲，就是我们这首怀旧老歌《千言万语》献给大家。
知道为了什么，要求他围绕着我。我每天都在祈祷，快赶走爱的寂寞。那天起，你对我说。那么所以在场的朋友，大家晚间好。
那非常的感谢哈，我们的所有今天晚上第一个晚上都已经非常非常的热闹，我看到人山人海的大家，非常的感谢大家您抽空宝贵的时间，在我们第一个晚上，在我们东坝这里来欢庆我们北北老师公哈，明天是我们的正日哈，来谢谢大家。那么准备要这个。回去的朋友希望大家能够一路平安哈，回到家，谢谢。那也谢谢我们朋友您献上来的发财红包，那么谢谢呢所有的朋友哈，您的这一个大力的支持。那我们刚才有收到一些点唱哈，也感谢我们的巴雷，还有我们的来我们的阿环，谢谢，还有我们的这个五班来的朋友哈，来谢有点唱了，那刚刚好来几首歌曲，老师给我这首切切嘞先好不好？来，应该快板的哈，那个 better 应该是可以用该啦哈，对不？来，老师给我一首切切嘞哈，快板的。那今天晚上呢 ，Angel 呢非常的感谢我们的理事会，也非常感谢我们把阿希，也是对每一年哈都有这个三本公打来框了哈，来非常的感谢哈，我们的所有全体的理事会非常感谢，给我这 Angel 呢宝贵的机会能够站在。我们今年度的八月初三初四的北北老师公来欢庆我们北北老师公的宝诞日，来，那么接下来呢因为后面歌手很多嘛，我们也是有两轮的时间啊，来老师给我这一首切切的留那改把阿累听什么歌，那改那改歌可能超高了的你那是老师点没好玩的，对不对？来我们呢就来这一首切切嘞哈，切切嘞，老师快板的泰国歌啊，啊，情三世，温酒就莫烧醉。当作人无爱过，叫我去找别人。温酒的月，伤我这体底，将咱的心拆做两块，一边在受火，一边人无人的。啊，天天的天天的，一个人过。啊，飞，目屎在心肝淌飞，水水的烟，阮无头尾，留下我家己的山盟海誓，在伤心十七岁，有情歹分。当作人无爱过，叫我去找别人。用心的话，伤我这体底，将咱的心拆做两块，一边在受苦，一边人无人的。啊，切切的，切切的，一个人过，较好嘛，烦死烦死。啊，我。Say, say, say.
场只有三首歌曲的时间，那演唱歌曲也是很多，给我点个泰国歌去啊，哈，我可以歌唱不会唱泰国歌。南边的那色松那个浪叮叮叮老汤来才赢醒那声都不免给带来来搞过OK 来老师再来哎呦真爱啊真会真爱你不要等声来是不是哈对几路是哈什么歌啊风中的承诺啊，你奶奶给我偷桥很搬出来呢，都掉了，无退掉，我桥很搬出来是袂使。风中的承诺哈 ，OK 啦，来，那一半一半的赛不？一半一半可以吗？还有我们的朋友刚才有点唱了摇摇摇，那一半一半了哈 ，OK 可以吗？可以吗？来，老师先给我这一首《风中的承诺》，让茫茫爱的哈哈，让一半，一半《风中的承诺》，一半摇摇摇，好不好？不好意思，因为时间上的关系，那所以就。麦 pause 朗诵给他三分，哎，风中的承诺哈，真爱，你爹感动落泪哦，你该做搏档，能把国家三分呀。秋夜的雨，惊醒我沉睡中的梦，离我的心。淡忘了昨日的伤痛，冷冷的风不再有往日的温柔，失去的爱能否还能够再拥有？漫漫长路，谁能告诉我，究竟还有多少愁？这是我最终的去留。曾经在风中对我说，今生今世相守。曾经在风中对我说，永远不离开我。那漫长夜编织成的梦，多少爱恨刻我的尽头，为何一切给这帮我欠哦，给这帮我欠呀 ，OK， 来老师，来这首最后的伴奏，这首摇摇摇，来最后伴奏，老师，来那等一下我们第二场还有时间跟大家相见哈，来，来谢谢我们所有朋友们您的线上来的发财红包，还有您的掌声，还有您的鼓励，非常感谢。来，那么希望呢今天晚上我们所安排的歌曲，你没有安排到的，我们再一次的万分抱歉哈。那因为歌手很多，今天总共有九位，明天还会更多。啊，来，那是伴手的摇摇摇，来给我们朋友。
不好意思，伴手了哈，来谢谢我们朋友您的这个送上来的红包还有点唱，谢谢。来，再一次感到抱歉，没有唱到的歌曲，我们等一下有时间第二场再唱哈，谢谢。来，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下一位歌手，好，下一位歌手，我们的赵艺霖小姐带来什么歌曲？《海阔天空》，来，我们掌声欢迎艺霖小姐。来，感谢你的彩带还有你的红包。好，各位亲爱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首先简单自介绍一下，我是来自本地的玉林哈。那今晚也是要感谢巴黎还有所有巴黎的给我一个机会站在这边啊。那老师爱表姐呀，来安排点唱曲子，这首爱表姐呀。
别自己一半，请你放开我一半。来，一半哈，一半就好。去我归藏起
别自己来安排的时候，我请你放开我啊！啊，第二轮，第二轮可以吗？第二轮啊！谢谢你的红包，还有彩带。